我先回去休息。一起吃。 这是专门给我买的、啊，随便买。谢谢，原来你还记得。我们拍张照。吗？ 能不能，你拿着它拍一场？ 对呀。谢谢 起什么药、啊？说出来不就不灵了吗？好，那你不说，我怎么帮你实现？就关于工作的。好吧，我还以为你想让我当你对象。 晚上吃太多甜的不好，好吃。 我把睡着了，现在回家呢，还没有盖吃哦那子，<的>嗯，礼物在这样，进。 日坏了。Sure, 么样我家木头死。你还好吗？嗯，没事。他老了，我们早有心理准备了。你是不是还有别的事啊？嗯我喜欢上一个人。 那看来就是真没事了。你这还有闲心跟我扯你这个破事、啊？这次不一样。哦，张毅，你有没有遇到过一个人，你和他在一起时时刻刻会担心，害怕他哪一天最后没捡溜走的时候，就再也不来了？动真情了？我感觉在他面前我有点怂，就什么话也说不出口，我就害怕。 说错一个字，他就再也不搭理我。四皇，你还有不敢追的？我话说回来，越是不敢，越要追，别拖着拖着，到时候真把人家姑娘老丢了。兄弟啊，我觉得我真的需要聊聊。明天晚上你来加班一趟，行不行？最近我晚上都没空，我晚上忙什么呀？在确认一件事情。确认啥？你说来听听啊。 最近有个姑娘想泡我，所以我没时间应付别人的事，懂？谁算的？反正我今天也没心情听你说你的八卦，我挂了。哎，要是有需要的话，随时可以找我。万一，万一我有时间呢？嗯，知道了，挂了。 这是双降的意思吗？大家好，我叫温以凡，啊，我的兴趣爱好是跳舞，我的小名叫双降，因为是我爸，在我出生那一天刚好是双降，所以给我起的小名。原来他一直记得。 想谈恋爱了，跟桑延谈恋爱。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点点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我憋了一晚上，好不容易等到十二点才跟你说。怎么样？我是不是第一个？你明天有空吗？我请你吃饭。你现在有空吗？现在。你明天是有事儿吗？怎么非得今天见？全点事儿。 今天晚上要是想不明白，我怕我睡不着。什么事儿啊？这么严重？我也是第一次遇到这个情况，然后也没什么经验。我想直接一点，但是我又怕，怕他觉得我另有所图。有这话说的，你要谋害谁啊？不是，我想。 追桑延？真的假的？姐，姐，哎，不是，你终于想通了，大追特追，我肯定支持你啊！真的？当然是真的啦！我们认识到现在，我从来没有听说过你要追谁。其实我还挺高兴你跟我说这些，虽然咱俩关系好，但是你心里事从来都不跟我分享。对不起。 哎呀，我就是感慨一下。哎，你快说，你追桑延有什么计划没有？就是因为没有什么计划嘛，所以才想问问你。我不喜欢你这种类型。什么类型啊？我一个奔放，你不喜欢？是死缠烂打。他应该不喜欢太热烈的追求。嗯，你就不能太热烈，但你也不能太模糊。嗯、这也太难了。 但我觉得最大的难题还是我没有勇气。温以凡，我不准你这么说自己啊！谁说你没有勇气的？你从来不靠家里，也不会给我们这些朋友带来半点麻烦。你什么事儿都是自己解决的。在我看来，你是我认识的女孩里最最勇敢的，就像这块披萨拉丝一样，它、嗯、要是不拉丝，它肯定就不好吃了。你要时不时给它布点丝。 让他觉得你在关心他，他就会需要你，就像一张蜘蛛网一样，他就跑不掉了。然后你就等着他来告白，怎么样？真的可以吗？可以吧？哎，反正不管你怎么决定，姐妹祝你必胜，一击必中。